新段位 capital 958上車頻道，現在是評論報告簡要新聞。以後中國總理的公有地高居要樹的羅38號建南區被列為國家古蹟。文化社區的青年部跟國家文物局發布聯合公告講，大埔段論證為財產考慮古蹟與秘籍保障資訊委員會的判決，以及國家文物局的建議之後，在2009年古蹟保障法令下發出保障令，將要樹的羅38號列為國家古蹟。隨着保障令的頒布，政府馬上修改要樹的羅38號，以便對有關地點進行保護與保障。最表示有關地點不能夠被吞性劃定為主題，所以去找其他水應運動。網上修改之後，有關當局將判決相關將對有關結構的狀況，並且規定雙方研究以決定下一步的行動。例如交通管理局推出中心網頁實施發布地鐵用戶程式，旅交局表示，既然東部律定推出的網頁將地鐵用戶分為兩類，也就是親密用戶以黃色標示，以及代替用戶以間色標示。親密用戶的恢復時間不超過30分鐘，剩下來繼續搭乘地鐵；代替用戶的修復超過30分鐘，剩下來多搭其他地鐵上去接駁巴士。當局也公布了15項的地鐵可靠度報告，整體表示跟舊屋相近，並且落後改善。我國跟英國推出長久小蟲的監管重新通道，以兩國辯論依賴能夠更加接取到突破性的醫療科技跟新療法。當局表示，最佳抗癌症、死地症、背叛症、罕見疾病以及新症診斷技術等等的重新療法正在啟動，同時證實過勸告兩國作為長久生命科學導致樞紐的地位。美國總統特朗普表示，已經分別跟泰國首相安努丁以及柬埔寨首相洪瑪奈通話，兩國同意停止交火。路透社報道，特朗普在最佳社交平台發文講，認為兩國已經同意有所馬上開始停止衝突。泰國東南亞運動會效力，我國57歲的第9老總第一克里斯的成功在男子飲食第9決賽段以3-0打敗緬甸民眾，時間帶到南屆冬奧會聽到這一項目的金牌。我國31歲的射擊宋超劉畊豪在男子雙人單人雙雄系列賽段贏得我國在本屆冬奧會段的頭3枚射擊金牌。簡要新聞報告完了。